欢迎您光临本频道，影片马上开始。感谢您的观看，欢迎订阅、分享、按下小铃铛。倒数5、4、3、2、1 ，Go！ 很忙着拿着手机。好的，今天呢，欢迎大家来到我们的雅佑以及乐天桃园队我们的友好合作开幕活动。那么今天呢，我们的活动呢，非常的棒。待会呢，会有我们拉昆 girls 为我们带来的表演，大家是非常的期待，非常想念他们，对不对？好，在他们出来之前呢，我要先来跟大家讲一下，就是在2021年呢，我们的雅佑有全力应援我们的乐天桃园队。那他们呢，非常的有心。你们今天呢，只要就是走到那个雅佑的店里，就可以看到他们的店员全体同仁，他们都有穿上我们的主场球衣。哎，今天有人穿吗？我看一下。哎，有哎！你今天刚出去打工，打工完了这边拍照。是的，因为呢，他们就是今天就是我们的友好合作发表会，所以呢，他们全体同仁呢都穿上我们的主场球衣，非常的有心。而且呢，他们就是要为我们拉昆 Monkey 加油，希望我们今年呢可以拿下总冠军。我们今年是不是一定要得到总冠军？有没有？有。一定要的，今年总冠军是我们的，加油！大家一起进场，然后为我们的球员加油。好，那么今天呢，为了要庆祝活动呢，也在我们的就是环球南港的车站店独家首卖我们刚刚有介绍的春季新品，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直播？有看吗？都有看到春季新品，是不是很好吃的感觉？我听说已经有人有吃过了，对不对？超棒的，昨天好像就已经昨天可能没有吃到这个新品，今天才开卖，所以今天一定来这边的话，一定要先去试试看。好，我知道你们都在等待什么，接下来就是我们今天的重头戏，我们要邀请到的就是拉昆 girls 为我们带来精彩的表演，大声一点！香不香？有没有闻到香味？好，那我们请 girls 来自我介绍，来跟大家打声招呼。Hello， 大家好，我们是 Rock Girls， 我是木妍。Yeah，Hello，
知道我们那个元气补烧鳗，对不对？对，补烧一下元气，好不好？就在旁边，等一下结束的时候可以去吃一下。是的，是的，是的。对，那最近大家呢，就是在忙些什么事情呢？要不要跟大家就聊一下？哦，我们在如火如荼的练舞当中，对，跟瘦身当中。所以我今天来吃这个有点违反自己心意，太好吃了，然后就一直吃，但是又要减肥，好困扰，怎么办？不要担心我们有一个香烤低脂牛啊，对，没错，就是如果想要就是健康吃，然后又不要吃胖，就可以吃低脂牛。是的，是的，是的，没有错，可以有这个选项。好了，那么我刚刚呢就跟大家说，今天是我们的就是开幕活动嘛，所以呢，今天只要到我们的环球南港店消费的话呢，就可以消费满300元就可以参加抽奖，而且抽奖的礼物也有你们的挂历，对，没错，而且有签名球，挂历连我们都没有，我们很想要，但我们没有，所以如果你们抽到的话，要好好珍惜，真的要超级珍惜，而且真的很幸运，没错，没错。是的，那除了这些呢，还有我们就是现场的一些美味餐点，可以让你们抽奖到，还有折价券的部分，大家都可以抽得到，超级棒的。重点是接下来呢，我们还有奖征答的部分。是不是对大家很好呢？今天大家就是辛苦来这边，然后我们有准备了很多奖品要送给大家。所以他们今天有奖征答，答对可以怎么样？答对的话呢，我们就有准备那个折价券可以送给大家。哦，好棒哦！折价券应该等下就可以直接去使用了吧，对不对？可以现场使用，可以 OK 的，哇，超棒的！所以呢，待会我的问题呢，请大家就是一定要好好的听清楚。好，那。好，那我就直接来问。那 girls 等一下呢，我要请你们帮我选人，因为这个问题真的是超难选人的哦，真的。对，我觉得问题的答案大家一定都知道。哦，那很简单啊，就是看谁是最大声，谁举手举最快，然后之类的啊，对啊，谁跳最高啊，对不对？谁最脱衣服脱最快，谁最有元气？等一下把你们的所有元气都拿出来，好不好？好。那我们今天有奖征答的第一题，我先来就是介绍一下我们的雅佑仪，好不好？大家先仔细的听我介绍一下。好的，好多。好，雅佑仪迷生轩呢，我们是问一下雅佑仪的主要贩卖品项是什么呢？当然有问。好，那我们先请慕言来挑人。 OK 啊，很简单，就是数到3之后，举手要喊迷生轩，然后喊最大声的那一位，举手举最快喊最大声的，好不好？好，好，1、2、3，迷生轩。不错，很有元气。刚刚我看到这一区的声音很大声呢，对，但是举手举最快的上下都很快，可是可能这个档高一些，所以比较明显。这位红色帽子的，好了，定时。没，我是要挑前面去，不是你这么明的这位。答案是什么？日式定时。答对，耶！有折价券。好，交给你。OK， 第一题非常的简单。那么第二题呢？你们如果不会的话，我真的会生气。请问一下，我们的乐天桃园队，我们的开幕战是哪一天？是哪一天？好，这一定会知道的。好，那我来选人哦。那我现在想要听到最长音的迷生轩，好吗？希望大家可以宣到整个南港车站都听到，好不好？好哎，好，我开始哦。1、2、3，迷生轩。你有跳到吗？不要搞死我！你跳到我投给你。我蛮累的，我看到有一个人，他喊到他脸涨红了，真的假的？哪一位？很多人都涨红哎。对，就是你了。请问一下，刚刚问你什么？你还记得吗？他忘记了。好，下一位。3月23号。答对了！
对了。要补充体力一下，等一下就可以到我们亚幼语补充体力。好，接下来第3题喽。第3题呢也是非常的简单，请问一下 Lucky Girls 今年呢新队长是谁？许香雅。是米生轩。是我们今年的队长。好，那就让艾露来选好了，我们交给艾露。好啊，那就1、2、3，把你们刚刚那一题的题目，答案喊出来，最快的。但是你要让我听到，所以你也不能太小声 ，OK 吗？你们应该都知道答案哦。准备好，我看一下，1、2、3，来来来来来来来，是直接喊那个队长，对不对？对。我怎么听到大家喊不一样的东西？谁啊？我刚看到他举最快了，好，所以答案是蓝继文。答对了，蓝继文很好，还知道学名，很棒。蓝继文是青浦青浦什么？谁？旁边的人讲谁？青浦什么？林依晨啊。林依晨。有像吗？都是他自己在说。还有那个青浦，大家不知道啊。那个鸭头三字经，谁啊？超像的，来不及，鸭头，懒吗？但是那么多人，好，很好。接下来第4题喽。好，第4题呢，请问一下，我们今年呢就是亚幼语的春季新品独家首卖，请问是刚刚女孩有试吃过的是哪一样商品呢？有4种口味的那个。所以是这种口味的要讲出来，没有，就跟他就讲它的总称呼就好了。哦，对。啊？就是那个啊，比较难。对，4种的那不是4种那个总称呼，对，3个字，这样提示那么多，有在上面吗？找一下，好像没有没有。那我直接来喽，有人知道吗？这题请宣玲来挑选。好，那一样就是看谁那个亚优语最大声，好吧？我们改说日文好了啦。好啊，亚优语哦，不要念错哦。来，1、2、3。都在变声音啊！真的哦，真的好有元气。那边还没吃那个蒲烧鳗。好，再给你们机会，1、2、3。拉长一点是你吗？还有太长了，来，很不错。闪烁时代呀！恭喜你！很棒。那其实本来我们刚刚只有准备4题，但是店家真的是对大家太好，他们再多加3张给大家。还有3个问题要请问大家哦。好的，我们刚刚说了，就像女孩们嘛，就是你们平常都要保持体态啊。对。所以呢，今天就是在闪寿司，其中有一个口味真的超级适合你们的，因为对，非常的健康又瘦。是的，某一个口味非常的适合女孩们。好，大家有知道吗？有知道就是是哪一个闪寿司的哪一个口味，非常的适合你们，或是大家就是健身啊，或者是有时候想要吃比较健康的口味，然后让他们答对。我最简单，你们2个比较难。3个字嘛，没有他嘛。那我第一个字是这样。那你呢？这是什么啊？我看不出来。3个字。是吗？不是3个字。呀，谐音啊。同音不同字。这个就是这样。答案答出来吗？好可爱。好，有人有猜到了吗？我们3个人，对，我们也是一样喊。我是第一个字，对。知道吗？有知道。然后第3个就是好，一样喊亚幼语好不好？我们大声一点。然后那个宣玲选。好，宣玲选，对，因为我们比完了。由你来选。一样呀，右一哦最大声，这边要不要加油一下？你们想不想拿那个？对啊，右边的朋友。对啊，加油一下，很瘦，还没吃饭。加油！1、2、3。亚幼语。怎么只有？大家都不知道答案吗？听到那个那边好像也有，给其他人好，那我们给其他人机会，以没拿过的为主。再一次好，我们大声一点。好，那我们再一次哦，再一次哦，大声一点哦，1、2、3。大家放下，重来。
道答案，怎么办？你们这样不太行哎，因为看不出来你们只有你知道答案，大家不知道答案，手机都可以查的吧？没错，其实你们答对了，大家都知道答案，要比好，对，你们比的不够好。猜不出来。好，请问一下，那接下来呢？我想大家可能就是有点想要跟他们拍照，对不对？你们是不是很期待拍照？好，我最后2题非常的简单，给大家最后的优惠，就是最后倒数第2题，就是请问一下我们店家名称是什么？日文、英文应该是一样的，因为念起来是一样的。对，好，日文。需要提示吗？不需要吧？那我们就举手最快好了，好不好？好，1、2、3。刚刚这边你直接答出来，这边没有你举最快。杨佑宇。答对啦！恭喜！你们要大声一点。刚刚是英文，现在换成中文了。中文的。那我们给这里中文。好，那边的这边的朋友好，给你们一点机会，加油了！自己的幸福自己争取，加油！好，等一下就念出我们这个店家的中文名称哦。我喊到3，你们就举手看谁最快。1、2、3。这位很厉害，一边录影一边举手很快。叫什么？米晨晨答对啦！获得我们的折价券，耶！好强！超棒的，超棒的。好啦，那么接下来呢，就是到了我们的拍照时间啦。大家有没有拿到号码牌了呢？有。好，我们从这边开始，然后依序号码牌。首先呢是1号到10号的朋友，准备好哦。然后我们这边有工作人员可以帮忙大家一起来拍照。好，我们选1号，站中间，跟女孩一起拍照。好，那我们让女孩可以集中在中间。好，我们看中间的朋友。好的，我们来看一下右边的朋友。3、2、1，好，谢谢。接下来呢，我们请女孩们就是我们转过来跟大家来一张大合照，好不好？然后大家可以集中一下，就是可以往后找饭吃。感谢您的观看，欢迎订阅、分享、按下小铃铛。我们下回见喽，拜拜。我们下回见喽，拜拜。